类史上最诡异的天灾，它威力逆天，现场诡异的毫无痕迹。100年过去了，依旧是无解的宇宙级悬案。这是1908年发生在俄罗斯西伯利亚的真实一幕。这场爆炸的威力相当于1000颗广岛原子弹同时引爆，8000万棵参天大树在瞬间被呈放射状推平，摧毁面积高达2000多平方公里，相当于整个东京被瞬间抹平。连远在英国伦敦的居民都能在连续几个夜晚不点灯看报纸，因为天空被一种诡异的亮光照得如同白昼。按理说这么恐怖的破坏力绝对会留下一个巨大无比的陨石坑吧，但是诡异的事情发生了。当人类探险队历经千辛万苦抵达爆炸中心时，他们彻底傻眼了。没有陨石坑，没有外星飞船残骸，甚至连一块像样的陨石碎片都没有找到。这就像是一场完美的密室杀人案，凶手带着毁天灭地的力量降临，然后又凭空消失得无影无踪。要破解这个宇宙级悬案，我们必须回到案发现场。但你可能不知道，因为西伯利亚环境极其恶劣，加上当时俄罗斯局势动荡，直到爆炸发生后的第19年，人类才派出了第一支官方科学考察队。带队的是苏联陨石专家库利克，他的目标很明确，找到那个巨大的陨石坑，挖出那块价值连城的太空大铁疙瘩。当他们终于抵达爆炸边缘时，眼前的景象让所有人都一阵寒意。数以千万计的巨树像火柴棍一样被整齐地折断，树冠全部指向爆炸中心的外围。这画面就像是上帝用巨手在地球上按了一个巨大的图章。但是当库利克满怀激动地冲向爆炸最中心的那一刻，他看到了让他怀疑人生的一幕。在爆炸的正中心，也就是威力最恐怖的地方，树木竟然没有倒下。中心的树木虽然被烧焦了树皮，剥光了树枝，但它们依然直挺挺地矗立在原地，像一根根诡异的电线杆。而库利克日思夜想的陨石坑根本不存在，连个小土坑都没有。科学家们后来通过流体力学和爆炸物理学推导出了一个令人毛骨悚然的结论：这场爆炸或许根本不是发生在地面，而是发生在半空中。那个神秘的物体在距离地面大约5到10公里的高空直接解体引爆了，它甚至没有来得及亲吻地球的表面。但这反而让谜团更加深重了，到底是什么东西能在半空中释放出1000颗原子弹的威力，然后把自己炸得连渣都不剩？既然常规的实心陨石砸地球理论破产了，科学家们的脑洞就开始彻底放飞了。既然找不到石头和金属残骸，那如果撞击地球的根本就不是石头呢？天文学家提出了一个极其聪明的猜测：彗星。彗星的本质是什么？就是宇宙里的脏雪球啊，主要由冰块、干冰、尘埃和少量岩石组成。如果是一颗直径几十米的彗星以极高的速度冲入地球大气层，剧烈的摩擦会产生几万度的高温，这颗脏雪球在半空中就会承受不住巨大的压力和热量，瞬间气化爆炸，冰块变成了水蒸气，尘埃被炸碎成了纳米级的微粒，散布在平流层。这个假说完美解释了为什么现场没有陨石坑，因为冰化了；也完美解释了为什么欧洲会出现白夜现象，因为高空的彗星尘埃反射了太阳光。你以为这就破案了？错！物理学家马上站出来打脸，彗星的结构太松散了。如果真的是彗星，它在距离地面几十公里甚至更高的大气层边缘就会解体，根本撑不到距离地面5公里的低空。彗星假说虽然惊艳，但物理机制上存在致命漏洞。时间来到了1945年，美国在日本广岛和长崎投下了原子弹。当科学家们去勘察核爆现场时，他们震惊地发现，广岛核爆中心的景象竟然和1908年通古斯大爆炸的中心景象一模一样。同样的空中爆炸，同样的正下方建筑，树木直立，同样的放射状摧毁，同样的瞬间高温碳化。一个让人后背发凉的推论诞生了：通古斯大爆炸是一场核爆炸。可是等等，1908年人类连相对论都还没搞明白，爱因斯坦还在专利局上班呢，哪来的核弹？既然不是人类干的，那答案似乎只剩下一个了：外星文明。苏联著名科幻作家亚历山大·卡赞采夫提出了一个轰动世界的假说：一艘采用核动力的外星飞船在途经地球时发生了严重故障。为了不毁灭地球上的生灵，外星船长在最后关头将飞船拉升，最终在西伯利亚的无人区上空发生了核反应堆，熔毁爆炸。这个假说虽然充满了科幻色彩，但它却极其精准地契合了现场所有的物理特征。甚至后来有考察队声称，在通古斯地区检测到了异常的放射性同位素和基因突变的植物。难道我们真的在100多年前就和外星文明擦肩而过了吗？看完了这些悬疑拉满的假说你是不是觉得脑子已经不够用了？别急，随着超级计算机的诞生和现代天体物理学的飞跃，科学家们终于拿出了目前最硬核、最接近真相的推论。现代科学家利用1000万亿次级别的超级计算机，输入了通古斯大爆炸的所有已知数据，进行了无数次3D 模拟。
他们提出了一个极具颠覆性的理论——掠地小行星。想象一下，你在河边打水漂，石头并没有沉入水底，而是在水面上弹了一下，又飞向了远方。科学家认为，当年可能有一颗直径约100米的巨大铁质或石质小行星，以一个极其刁钻的前角度切入了地球的大气层。它在大气层中剧烈摩擦，释放了恐怖的动能，但由于角度太浅，它并没有坠毁在地面，而是像打水漂一样重新弹回了太空中。这就完美解释了为什么现场有爆炸的痕迹，却找不到任何陨石碎片。当然，目前科学界最主流的共识依然是石质小行星。你可能会问，不是说找不到碎片吗？现代科学给出的答案极其残酷，因为温度太高，压力太大，它直接被气化了。事实上近年来科学家们在通古斯爆炸中心的树脂化石中确实找到了微量的具有地外特征的硅酸盐和磁铁矿微粒，这些肉眼看不见的微尘就是那个毁天灭地的凶手留下的最后指纹。